花下雨了哎，觉得雨天适合来飞花吗？当然适合喽，你来看看，好漂亮下雨天啊！的，你有发现前面这个水池吗？它有没有像是珠宝盒一样？雨呢就滴滴答答滴在那个水池里面，跟一开始的清澈呢是不一样的感受。我很喜欢下雨之前风吹的时候，你坐在里面，然后看着外面大树飘逸，雨突然下来，或者是一整片白白的雾气。你觉得雨天里面飞花哪一个角落最漂亮？从这里往上看到那个茶室，下着雨然后起着雾的茶室，很美，很有意境。在下雨天的时候，好适合发呆哦。客人可能可以吃完饭，然后就看着外面的远景，赏雨景，很浪漫。那你自己下雨天有什么仪式？我也是发呆。我很喜欢下雨天的时候，给自己冲一杯热茶，手握着热茶的温度，看着外面的雨景，很有意境。如果你平常看到的都是晴天，反而是雨天是非常难得的雨景。我们换一个心情来享受下雨的感觉。那你会推荐客人下雨的时候来飞花落园？我没办法预测什么时候会下雨啊。